连长还有什么指示？告诉机排长，派毛头海洋回去。是。连长，让祖国人民听我们胜利的消息吧。现在一寸也不少，我们交给你了。独风坑道的同志们，到这里集合。都到齐了。
休息。十一日，我们终于胜利了。敌人又要在板门店坐下来，他们不能不坐下来。